大家好，我是飞翔房车俱乐部的王兴，很高兴见到车友和飞翔房车俱乐部的家人们。大家看一下，我手里拿的是什么？一块白色面板？不是。看看背面，积木也不太像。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横截面。我们距离近一些，大家看一下它的横截面。那么，相信呢，看完横截面之后啊，大家应该能看出我手里拿的是什么材质的东西了。一块铝板，没错，大家听一下声音。我现在手里啊拿的就是一块已经开模做好的铝套件。那么今天为什么要拿这个组件来给大家看呢？首先我们都知道，铝材的特性是强度高、耐腐蚀性好、轻量化等很多优点，所以呢，我们就不惜代价开模研发了这款用于房车上的铝合金吊柜。好了，我们今天呢切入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房车话题。为什么飞翔房车要研发并使用铝合金吊柜？它有什么好处？为什么要这样做？车友们都知道，汽车在行车的状态下，那么受地面路况的不平整性呢，导致我们的车体及上装的这些个组件会出现不同程度上的变形现象。那么这是我们选用铝合金吊柜的原因之一。因为铝合金吊柜呢，它的强度非常的高。那么铝材呢，它不易变形，可以很好的和整车的大梁进行连接，形成一个整体的结构。那么所以呢，它很安全。那么第二点呢，在行车的过程中，有车友们经常会提及一个话题。什么那个话题呢？就是车内有异响，太烦人。没错，我个人非常赞同这一观点。因为我在开小轿车出行的时候就深有体会。塑料袋的声音，整箱的物品和座椅摩擦的声音，作为开车的司机有时候真的是让人焦躁，还很无奈。有时候你说停车吧，又感觉不值当；不停车吧，异响不停。所以更不要说房车上装的大组件发生的不太好找的影响声音来源的一些个异响了。所以呢，这又是我们选择攻克难关去研发使用铝合金吊柜的又一重要要素。那么第三点呢，是因为铝合金吊柜它比较轻它很轻，那么可以有效的解决房车上的增重的难题。因为房车上的总重量是通过一点一滴每一个组件达到的轻量化，所以呢，我们要想方设法的从每一个组件上着手开展研究使用。只有这样，最后做出来的成品才能够达到我们的理想目标。那么第四点呢，是因为在房车内部使用铝合金吊柜它非常的环保。因为它是金属，它不会散发怪怪的味道，并且呢，这一点呢是我们花了很长时间去做的一件事情，并且我们一直在做。对了，借此机会让大家能够更好的看一下铝合金吊柜的结构。因为呢，在上装的时候一些个产品呢，大家是不容易去看到的。所以呢，我想通过今天和大家分享的这个话题呢，让大家能够看一下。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正面，先来看一下它的这个正面。为了适应不同颜色喜好的车友们，我们进行了一个个性化的设计。那么我们将它呢设计成为由3块，大家可以看一下，由3块不同结构的铝套件组成的柜门。
那么这样呢，方便车友们进行个性化的颜色搭配。那么当然了，现在看到这个呢，还是没有做好加固的。那么面板的颜色呢，也是通过 PVC 的热敷膜来进行热敷上去的。大家可以看到，这每一个组件啊，大家看一下这横截面，哎，这个呢就是通过热敷膜已经敷上去了。那么让柜门呢更有质感。那么看它的横截面，虽然就一个柜门，但是呢里边的很多的承重的结构，包括起伏的这些个小造型啊，这个小的这个造型，都是强有力的支撑点。那么每一块铝套件的咬合交叉后呢，就形成了一个独立的吊柜门了。那么多个组呢，就形成了我们现在看到的整体的铝合金吊柜了。那么为了保证休息的时候更方便使用，我们为铝合金吊柜加上了一个电控锁，它没有明锁，当你按下去了之后，它会自动弹出来。那么这样的情况下呢，当我们休息的时候呢，它就不会容易碰头了。那么更重要的是，在行车的过程中，无论路面多么糟糕，也无论您吊柜里边装了多少东西，它都开不了，因为它是电控锁，很安全。有关于房车上为什么使用铝合金吊柜的话题节目分享就要结束了。欢迎感兴趣的车友们呢，在下方进行留言评论。没有关注飞扬房车俱乐部的车友们呢，欢迎大家关注一下飞扬房车俱乐部，以便于第一时间了解房车的一些信息。好了，让我们最后再来一起欣赏一下吧。Hey,